欢迎来到老陈 PS 修图。大家好，这个单元跟各位介绍基础教学 A067 工具箱介绍及设定。我们先介绍工具箱，我先点开这一张哈，它的一个工具箱的一个总表哈。那有没有看到这一张的总表跟我右边其实是不一样的东西？好，这是 CS6 的。现在是CC版的2018，对不对？好，那你看但是它是差不多的哈。那我用这张先跟各位介绍哈。工具箱在原来的版本呢，它大概有个中间都会有分一格一格，中间都分开一格一格哈。它等于分4个区块啊。那它大概的情形是这样哈。上面这一块呢，我们叫做选取及移动工具，但还有一个啦，叫做裁切、选取及移动工具。它主要做就是裁切，还有移动，还有选一个区域，在区域里面做我们教过的所有的调整都可以哦。那所以这边就可以做很多的合成啊。然后呢，在下面这个区块，这个小区块里面，它主要就是做绘画及修饰工具用的，它就是可以去污啦，哦，或是印章工具啦，还有就做一些修饰哈，这边有可以做一些模糊锐利啦、加亮加暗局部的部分哈，然后做一些渐层的工具啦、油漆桶工具等等都在这一块。好，然后再往下呢，这一块就是向量型的工具，这个我们用的比较少啊，用到可能打字的部分。那钢笔工具这个一般来讲我们比较不会去用它了哈。那做美工就会去用它。那这一块我可能就会先跳过，有进阶再来讲，好吧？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叫做这个就是一些像那样的一个图示的一个工具哈，制定的一个形状的工具啊。然后再接下来下面所有东西哦，手型工具啦、放大型工具、前景色、背景色等等，这下面哦我们就统称叫做辅助工具，好吧？它大概这样的一个区分哈。你看它每一个工具呢，其实它每一个工具里面，只要我把它再放大哈，只要这一个工具它这边有一个小箭头，下面这个小箭头，这叫做一个小的一个工具群组。那点开这边点住，放了不动它就会跑出它里面群组的内容。像这个地方一点都不动，这边就会有一个矩形啦、什么椭圆形、水平等等啊。那你看我在这边我放的不动，好，移动工具只有一个，像这边我点开放的，好，它跑2个。矩形跟椭圆，好，那水平跟垂直还没有了，它跑到别地方去了，这等一下再跟各位介绍哈。因为它CS6 它这样分 ，CC 版它把有一些东西呢把它拆散了，有些东西藏起来了，他认为比较少用，他把它藏起来了。好，那另外呢，我们每一个工具组啊，比方说这个快速选取工具，好，我们点下来，它就有2个，一个快速选取，一个魔术棒。那右边有个 W 就是它的快速键，你在任何时候啊，像我现在，比方说我在这边啊，快速选取工具，我任何时间按个 W， 你看到没有？它跑到这边快速选取工具。那如果说是我要用这个移动工具，它是 V 哈，我打个 V， 它就跳到移动工具上面去了啊。所以这是快速键，你要套手工具打 L， 它就过来了啊。所以如果说你时常在用的，你要记它可以这样记啊，比方我要打一个，我要选择那个笔刷，我就打 B， 这边有 B 嘛哈，它就自动跳到笔刷工具。好，那它至于这个工具它跑出来的是哪一个符号不一定啊。当我们这个工具，比方说这边我现在看到这一块哈，这一个是一个套索，对不对？啊，那是因为我前一次用的是套索，我这边是套索，对不对？如果说我用的是多边形套索，那下次你开机这边出来就是多边形套索，它就变成一个这样子的东西，就不是原来的套索。所以说你最后一次用到哪个工具，下次点到它就是这个工具啊，所以不要找不到工具哈。好，另外。来，我们这边现在这边我是只有一行，对不对？那各位有时候我们的这个解析度
电脑的解析度放的比较低的话，这边一行有些跑到下面太长看不到的时候，这边有一个小箭头，就是这两个箭头啊，这两个箭头你点一下，它就会变成分开对左右，啊，它就缩短啊，所以看你需要啊。那我们比较早期的，以前早期的，好像 CS 几以前它都是这样子啊，所以它这样 OK 比较好用哈。好，那你看我们现在来看一下 CS6 跟 CC 版它的差异哈。它现在 CC 版它这边没有分隔了啊，但是它一样点开，它一样会有这个快速键，但是有没有看到这第3个、第4个就没有了？其实它这1、2、3、4这几个呢，这几个工具其实就是在原来的这几个工具这一组工具，他认为大家都会用，所以他把它提出来了。啊，其实并不见得啊。那我们可以去把它改变回来原来的，还有里面很多工具不见了。好，像这个水平这边点开，这只有2个，那这边的这2个不见了，它都跑到哪边去你知道吗？这边有一个横杠三点这个，好，这点开，好，这边它都藏到这边来，它全部给你藏到同个位置。那这地方是可以再去做重新编辑的，好，可以重新编辑啊，可以点开这一边啊，叫做编辑工具列。好，我先点开，你们千万不要跟着做啊，千万先不要动它，好不好？好，你们看就好。那你看它现在就左边呢，它分2块，左边就是它的这一工具列你现在看到的东西，那右边这一块就是这边点开的这一个制定工具列的都放在这一边啊。那这个可以去移动它的啊，像你看它这一边5点修复比赛工具这几个，你看它这边是不是也有那个叫快速键，对不对？你要把它合起来怎么办？你看现在注意看这边啊，这2个、3个，我把它拉上去，好，它就少掉一个了。它这边点开，它就跑到这边了。我现在没办法开，因为我现在开这边，再拉进去，它就藏进去了。所以你可以把它每一个，你可以照你的方式拉出来，或是把它缩起来的啊。那我把它恢复，好，那还有呢，这边有一个叫做复原预设值，你们现在千万不要去压到它啊，这个压到它会恢复到我们以前 CS6 的这种排列。好，那万一你要回来，你要再一个一个拉回来很麻烦，可以把它存起来，以后你要照哪一个都可以。比方说我要先把它这一个，现在2018它是这样子的话，我先把它存起来，所以一个叫储存预设集，点开，它会自动有一个路径，这路径不能去改它会自己丢在我们的这个C槽里面好的一个这个叫 APP application 的 data 里面，然后有 Lumen Adobe Photoshop 2018 preset 什么 Customer Toolbox， 在这么复杂的一个路径里面啊，那你要不要把它存起来啊？那我已经存了哈，它虽然是未命名，你可以给它我给它改成2018 Toolbar 哈，我把它存档。那存档以后就是这一个档，我以后叫出来，它就可以叫出来了。好，那这时候呢，我可以这样复原预设集，复原以后呢，好 ，OK， 你看这边都没了，辅助工具它全部又回去了。好，那我把它完成，这边是不是跟这边以前一样的东西了？拉出来就有了。所以说它有新增的东西，它会自动放进去。好，因为工具有些会有新增工具。好，那这边你就很习惯，以前 CS6 用的习惯就这样。那如果说你还要再恢复怎么办？这边的点开，好，编辑工具列，点开，好，然后呢，你在这边就载入预设集，它就会自动跑到你存的位置，点选，再把它载入就可以了。它又恢复到2018它做的。那其实你可以去做你自己的设定。那你这边移来移去，移完以后，你可以这边某一些把它合在一起，不要用的把它挪到外面来，平常你更不会用的，那你可以存一个
你的名字的，那以后也可以把它叫出来用啊。所以这地方我想哈，我们大家都把它暂时先把它做到这个复原预设级啊。那你们先不要点了啊，让以后跟 CS6 一样，你所有的工具都看得到，不会隐藏，好不好？哇，你们来不及做。好，那大概好，还有一个哈，这一个质地工具列下面这边有几个东西哈，下面这边有几个东西啊，有一个显示，好，这个关掉呢，就是这3个钮会看不到，啊，但是这有时候我们还需要啊，但是万一不见的话，我们可以到编辑下面去找，还是可以找到了哈，但是尽量不要用它。那下面来这一个是前景色、背景色，我们一定要看到，所以千万不要把它关掉。那下面这2个呢，可以把它关掉没有关系哈，这边有这2个一般我们比较不会用到啊，它一个是是叫什么快速遮色片的样子，好，那还有一个是它的一个这个显示的方式，时常不小心按到就会变一个全荧幕等等，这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收掉没有关系，这2个不显示就没有关系，看个人，我现在是都显开了哈，但是自己要小心啊，不要到时候找不到东西。那我现在先把它打开好了哈，完成，好啊，大概就这样，我现在恢复到这样。那各位，好，先这样子，那我先关掉好了哈，下集再会，拜拜。